6月22日，第26届上海国际电影节金爵奖主竞赛单元评委之一，香港演员梁家辉在沪接受记者专访。据了解，今年入围金爵奖五大单元评选的参赛作品共有50部，来自29个国家和地区。中国的刺猬、西班牙的一间自己的浴室、伊朗的拾荒人等14部影片在主竞赛单元展开激烈角逐。梁家辉坦言，此次参与电影节的身份从演员转为评委，评审工作虽然很累，但他享受其中。这次转换了身份变成一个竞赛单元的评审呢，那这个压力对我来讲是蛮大的。虽然我只是一副老电脑，但是我觉得我的储存量还是挺好的。这个礼拜里头看过的40部片子当中，现在所有画面其实还是在这里。这一次虽然是累，但是这次的观影效果很好，我可以看到很多不同年龄层的观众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现象，也是中国电影发展一个我觉得非常成功的一个点。这种感觉就是，哦，原来好的电影是会吸引不同的年龄的人来观看。早在20世纪80年代，梁家辉就北上赴内地拍戏，与诸多内地电影人展开合作。近年来，梁家辉参与录制了多部内地文化类综艺节目，他表示收获颇丰。绝对是一个非常好的学习机会，所以参加这些文化节目的时候会遇到一些教授级的人，他们所有关于历朝历代诗人诗歌可以朗朗上口，虽然节目的时间很短，但是光聆听就一个人好像上了好多课一样，通过一个节目就能好像博览群书，翻看了很多历朝历史。我们有56个民族，东南西北有那么多的人文风光，那么多不一样的文化背景，其实是对电影人来讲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事情。从影数十载，从喜剧到正剧，梁家辉饰演了诸多性格迥异的角色，被内地网友冠以千面影帝之称。梁家辉表示，自己一路走来都是角色选择了他，期待未来能有更多不同角色选择自己。这电影演员这个生涯呢，我起点挺高的啊，我起点挺高，我第一部电影我就拿最佳男演员了，所以那个时候其实都对拍电影、对电影演出都是一窍不通啊。但是随着慢慢进入电影世界以后了，我就会，也可能是了，我天生是一个很过敏的、很敏感的人啊，所以从小我对很多不同人的生活细节我都会注意。我坐公交车，我会留意路边的每一个人，每一次停站的时候，哎，为什么这个人是穿成这样的？他为什么是这样走路啊？可能这些片段的东西，就是越来越丰富我对人的那种敏感的感觉啊。有很多我以前的就放进这里的画面呢，陆续就会变成了我日后创作角色的一个灵感来源。对。还有没有特别想扮演的一类角色，或者说一些电影想去挑战一下的？没有，因为是角色选择我，不是我选择角色。演到老，学到老，老实实的一步一踏印，希望我的演艺生涯可以历久长生，也希望。未来有更不一样的角色能选上我。